Jack! Hi, Jack! Rose, Rose, Rose! I'm flying! Hello，我是邻家女孩。今天我们要开箱海客的80尺的豪华单体游艇哦。那这艘游艇呢，在我们现在乌石港内是最大、最豪华、拥有最多配备的一个游艇。那我今天会跟着我们的小管家 Anthony， 还有我们的管家群，嗨，一起来开箱我们这艘游艇哦。首先，我们先往我们的室内空间来看一下，大家可以发现这是什么吗？它竟然是一个电动门。这个也是在游艇界里面就是前所未闻嘛，对吧？比较少见的配备这样子。然后我们走进来这边就是一个非常漂亮的沙发区 ，Tiffany 蓝，然后是让所有的网红、网美啊或家人，你们可以在这边聊天。而且船家还非常贴心，因为船出去有时候在晃，那这边你可以放上你的饮料，你就不会害怕你的饮料就是翻倒。那 Tiffany 带我们进去到客厅区。好，来，我们往这边请。那目前业界来说，我们比较少数会在室内配一个这么大的餐桌。对，真的耶。它是一个大理石的桌面，它其实看起来非常的漂亮。对，那搭配上我们这个最新采购的宾利座椅，有发现，奢华不敢，奢华十足的一种氛围感。那这个驾驶座的部分是可以让我们大家坐上去拍拍照。我们目前这边都是开放让客人做拍照的部分，可以在这边拍拍，就是网美照啊，然后假装自己当一个船长哦。那在下方的时候呢，大家一定没有办法想象，卡拉 OK 室以及电动麻将桌，当当当当。那这张屏幕呢，可以讲一下，它是我们小米目前第二大的电视，那是86寸。第二大耶，各位，这边可以看，哇塞，整个很空广。然后呢，重点是你看看。竟然是用 iPad 来点歌，而且你一定无法想象，我们这边竟然会有电动麻将桌。大家总是会说，我又不玩水，要怎么样？那就进来打电动，不打电动麻将。所以在这边，你们可以就是享受一个海上娱乐。对，然后呢，我们现在呢，我们要到我们的二楼飞桥的位置，以及我们的户外的一个沙发躺椅区。那在那边，你也会发现说。它有一些非常特别的巧思在那里。大家，我们现在来到我们的前甲板区，有没有觉得这个非常的极致奢华哦？那这边也有一个桌子，可以在这边，就是大家可以享用食物之外，另外它这边其实非常特别的是还有搭一个棚子哦，因为大部分的船它这边都是没有搭棚，所以都要一直曝晒。然后另外就是前面还有一个地方可以去做一个 Titanic 的一个脚踩的甲板区哦，这个整个的前身其实真的非常的漂亮，而且它就是业界我们少数有标配这个。我们往上看，我们在前甲板有设置一个遮阳帘的部分，就是让前面的人乘客在休息的时候其实不会感到那么的热。那我们船头有设计一个小巧思，我们往这边看一下。哇，有没有看到各位？这是什么？这是我们的升降灯。这个是现在白天我们看不到灯源没关系，可是晚上它会有一个很酷的一个神秘感，所以大家要期待，因为未来我们海客会推出夜泊，大家一定会想要来这艘船。为什么？卡拉 OK、电动麻将桌，还有小夜灯，不用再出去露营吧？我们来船上 glamping 就好了，对吧？80尺的豪华单体游艇，除了我们刚刚看的那些配备之外，我们还有一个海上溜滑梯，对，以及游泳池，没错。然后10张的 SUP 板，哇塞，你听到没有？这么多这么好的配备，那当然还有一些简单的漂浮的一些泳具啊，以及我们这边都会特别在准备一些浮潜的用具。我们知道大家都有时候喜欢 snorkeling 哦。那这艘船也跟别艘船不一样的是，大部分我们海客的船都是到开到龟山岛牛奶海都要45到1个小时，那这艘船只
需要，我们只要大概30分钟的时间。30分钟，对于会害怕晕船的朋友们，绝对不用怕，就是搭这艘，没错，就是我们的80尺的豪华的旅游艇哦。那在这边快来跟我们的海客小编来询问，对，那我们船上也会有非常棒的小管家等着你哦，拜拜。